这是 ATM 取款机的制造过程，它由上下两部分组成，底部是一个钢制保险箱，里边装有现金，上半部分则包含所有用户功能。ATM 机的大部分非电子部件是直接从钢板上切割下来的，钢板进入激光切割机中，聚焦光产生强烈的热量，使指定位置的钢材融化，以达到切割的目的。比较简单的零件在压力机中用模具冲压，机器人将零件装入全自动弯曲压力机，把零件加工成所需的形状，接着由 3D 激光焊接设备将这些零件焊接成比较复杂的部件。制作好的零件会进入金属底漆中做防蚀处理，然后喷上色漆进行烘烤。在另一边 ，ATM 机上半部分的功能区也正在安装，先将电源组件和内置计算机装好，然后将其与制作好的钢制保险箱结合，接着安装面板区的各个配件，包括读卡器、收据槽、键盘、扬声器以及3个高清摄像头。传感器的安装格外重要，假如有人想要移动或者损毁机器，他们会马上做出反应，将内置墨水洒在钞票上，即使歹徒能够带走取款机，也无法使用里边的钞票。接下来将装配好的面板安装到功能区，然后将储存现金的特制箱子放入保险箱中，关好肛门。组装完成的 ATM 机还要经过多项检测，首先是振动测试，确保 ATM 机能承受运输过程中的颠簸。接下来对它们进行淋浴测试，检查其是否会被腐蚀性的雨水损坏。最后还会把它放在一个可以模拟极端环境温度的装置内，测试其各项功能是否正常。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你学会怎么组装 ATM 机了吗？